在进入自然选择号后，张北海才发现现代指挥系统的演进已超出他的想象。这艘太空巨舰体积相当于3艘21世纪海上最大吨位的航空母舰，几乎是一座小城市，但既没有驾驶舱和指挥舱，也没有舰长室和作战室。事实上，任何特定功能的舱室都没有。舰上的舱室几乎都一样，都是规则的球形，只是大小不同。在舰上的任何位置都可以用数据手套激活全息显示屏，这在已经超信息化的地球世界都很少见，因为在那里全息显示也是很昂贵的东西。同时，在任何位置只要拥有相应的系统权限，就可以调出完整的各级指挥界面，包括舰长指挥界面。也就是说，舰上的任何地方都可以成为驾驶舱、指挥舱、舰长室或作战室，甚至包括廊道和卫生间。在张北海的感觉中，这很像20世纪末计算机网络系统的演变。那是由客户服务器模式向浏览器服务器模式的转变，前者只能在安装了特定软件的计算机上才能对服务器进行存取，而后者用户可以在网络任何位置的计算机上访问服务器，只要有相应的权限就行。现在张北海和东方延续就同在一间普通舱室中，与其他地方一样，这里没有任何仪表和屏幕，只是球形舱。舱壁在平时是白色的，置身其中仿佛处于一个大乒乓球里。当飞船加速产生重力时，球形舱壁的任何一处都可以变形，适应身体的形状而成为座椅。这是张北海看到的另一个以前很少有人想象到的现代技术特色——去设施倾向。这种倾向在地球上还只是初露端倪，但去设施化已成为比地球世界更先进的舰队世界的基本结构。这个世界到处都是简洁空荡的，几乎见不到任何设施，只有在需要时设施才会出现，而且是在任何需要的位置出现。世界在被技术复杂化后，正在重新变得简洁起来，技术被深深地隐藏在现实的后面。现在我们来上你的舰上的第一课。东方延续说。当然，课不应该由我这个接受审查的舰长来讲，但舰队中别的人也不比我更可靠。我们今天演示如何启动自然选择号，使其进入航行状态。其实你只需要记住今天看到的，就封死了刚印族的主要出路。他说着，用数据手套在空中调出了一幅全息星图。它与你们那时的空间图可能有了些变化，但仍是以太阳为坐标原点的。在培训中学过，我基本能看懂。张北海说。看到星图，200年前与长尾斯站在那幅古老的太阳系空间图前的情形仍历历在目。现在的这幅星图精确地标注了以太阳为中心半径100光年范围内的所有天体位置，空间范围是当年那幅图的上百倍。其实不需要看懂，目前情况下，向图中的任何位置航行都是不允许的。如果我是刚印族，企图劫持自然选择号向宇宙中逃亡，那我首先需要选择一个方向，就是这样。东方延续把星图上的某一点激活为绿色。当然，
我们现在处于模拟状态，我已经没有这个权限，你即将获得舰长权限，我就要通过你来进行这个操作。但如果我真的提出了这个操作要求，那就是一个危险的举动，你应该拒绝，并可以报警了。在航行方向被激活后，空中出现了一个操作界面。在以前的培训中，张北海早已把这个画面和相应的操作烂熟于心，但他还是耐心地听着东方延续的讲解，看他如何把这巨舰由全关闭状态提升至休眠状态，然后进一步提升至待命状态，最后进入前进一状态。当他和特遣队的其他成员看到这一界面时，最令他们感到惊异的是它的简洁，其中没有任何技术细节。现在，如果是真实操作，自然选择号就起航出港了。怎么样？比你们那时的飞船操作简单吧？是的，简单多了。一切都是自动操作，技术过程对舰长全部隐藏起来。这里只显示简单的总体参数，那你们如何知道飞船的运行状况呢？运行状况由下面各级军官和军士来监视，他们的显示界面要复杂些，级别越向下，所面对的界面越复杂。作为舰长和副舰长，我们必须集中注意力思考我们应该思考的事儿。好，我们继续。如果我是钢印族，我又这样假设了，你对这个假设看法如何？以我的身份，对这个问题不管怎么回答都是不负责任的。好吧，如果我是钢印族，我会把推进功率直接设定为前进4。舰队中的任何其他舰只都不可能追上在前进4状态下加速的自然选择号。但你做不到，即使有权限，好像也不行。只有检测到全体成员都处于深海状态时，系统才会进入前进4推进。当处于最高推进功率时，飞船的加速将达到120G， 所产生的超重是正常状态下人体承受极限的10多倍。这时就要进入深海状态，即在舱室中注满一种叫深海加速液的液体。这种液体含氧量十分丰富，经过训练的人员能够在液体中直接进行呼吸。在呼吸过程中，液体充满肺部，再依次充满各个脏器。这种液体早在20世纪上半叶就有人设想过，当时的主要目的是实现超深潜水。当人体充满深海加速液时，与深海中的压力内外平衡，就具备了深海鱼类那样的超级承压能力。在飞船超高加速的过载状态下，充满液体的舱室压力环境与深海类似。这种液体现在被用于作为宇宙航行超高加速中的人体保护液，所谓深海状态也就由此得名。东方延续点点头。但你们也一定知道，有办法绕过这种检测。只要把飞船设定为遥控状态，系统就会认为舰内没有人，也就不进行这样的检测了。这种设定也属于舰长权限。我做一下，你看对不对？张北海也在自己面前激活了一个界面，开始进行设定飞船遥控状态的操作。这过程中，他不时看看手上的一个小本子。现在有更高效率的记录方法。东方延续看着那个小笔记本，笑着说：“好，我习惯这样。
尤其是对最重要的事，总感觉这样记下来比较踏实。现在找不到笔了，我在冬眠之前带了2支，可现在就那支铅笔还能用。不过你学得很快。那是因为指挥系统中保留了许多海军的风格，这么多年了，甚至有些名词都没有变，比如设定推进功率是前进几等等。太空舰队就是起源于海军。好了，你将很快被授予自然选择号执行舰长的系统权限，战舰也将进入 A 级待命状态。用你们那时的话来说，生火待发。东方延续伸出修长的手臂，在空中转了一圈。张北海一直也没有学会用超导腰带做这个动作。我们那时已经不生火了，不过看得出来，你对海军的历史很了解。张北海尽力避开这个容易使他对他产生敌意的敏感话题。一个浪漫的军种。太空舰队不是继承了这种浪漫吗？是的，不过我就要离开它了，我打算辞职。因为审查吗？东方延续转头看着张北海，他那浓密的黑发又在失重中弹跳起来。你们那时常遇到这种事儿，是吗？也不一定，但如果遇到，每个同志都会理解的。接受审查也是军人职责的一部分。2个世纪已经过去，这不是你们的时代了。东方，不要有意拉大代沟，我们之间总是有共同之处的。任何时代，军人都需要忍辱负重。这是在劝我留下吗？不是。思想工作，是这个词儿吧？这不曾经是你的职责吗？现在不是了，我有新的职责。东方延续在失重中轻盈地围着张北海漂浮着，似乎在仔细研究他。是不是在你们眼里，我们都是孩子？半年前，我到过地球一次，在一个冬眠者居住区，一个6、7岁的男孩叫我孩子。张北海笑了笑。你这人几乎不笑，也许正因为这个，笑起来时很有魅力。我们是孩子吗？在我们那时，辈分是很重要的。在当时的农村，也有大人按照辈分把孩子叫大伯大姑的。但你的辈分在我眼中不重要。这我从你的眼里看出来了。你觉得我的眼睛好看吗？像我女儿的眼睛。张北海不动声色的回答，迅速而从容，令东方延续很吃惊。他并没有把目光从东方身上移开，他身处洁白的球体中，仿佛整个世界都因她的美丽而隐去似的。你女儿还有妻子没陪你来吗？据我所知，特遣队的家属都可以冬眠。他们没有来，也不想让我来。你知道，按当时的趋势，未来的前景是很黑暗的。他们责备我这样做了不负责任。他和他母亲都不回家住了。可就在他们离开后的第2天深夜，
特遣队出发的命令下来了，我都没来得及同他们最后见上一面。那是个冬天的深夜，很冷，我就那么背着背包离开了家。当然，我没指望你能理解这些。理解？他们后来呢？我妻子是在危机47年去世的，女儿在81年去世，都经历了大低谷。东方延续垂下了眼睛，沉默了一会儿后，他在面前激活了一个全息显示窗口，把整体显示模式调到外部状态。白色的球形舱壁像蜡一样消融了，自然选择号本身也消失了，它们悬浮在无际的太空中，面对着银河系迷雾般的星海，它们变成了宇宙中的两个独立的存在，不依附于任何世界。四周只有空间的深渊，同地球、太阳和银河系一样悬浮于宇宙中，没有从哪里来，也不想到哪里去，只是存在着。张北海有过这种感觉，那是190年前，他穿着航天服，只身悬浮于太空中，握着装有陨石子弹的手枪。我喜欢这样，飞船和舰队什么的都是外在的工具，在精神上都是可以省略的。东方，美丽的舰长转过身来，他的双眸中映着银河系的星光。如果有一天我不得不杀了你，请原谅。东方延续对这话付之一笑。你看我像钢印族吗？张北海看看他，在从5个天文单位外照来的阳光中，他像是一根漂浮在星海背景上的轻盈的羽毛。我们属于大地和海洋，你们属于星空。这样不好吗？不，这样很好。三体舰队探测器熄灭了。得到执勤军官的这个报告，肯博士和罗伯逊将军万分震惊。他们也知道，这个消息一旦发布，将在地球国际和舰队国际中掀起巨大波澜。